你真的需要什么理由？一万个够不够？早知道你把这份感情看得太重，当初说什么也不让你走。如果我真的需要什么借口？一万个都不够。早知道我对这份感情难分难舍，当初说什么也不让自己放手。到，假唱就应该不往自个儿身上倒酒，这老浪费了。这82年的是吧？怎么你这么愁啊？我被女朋友甩了。哎呦喂，那就恭喜你啊！你看，马上又到七夕节了，省钱了，多好的事儿！这是安慰我呢，还是在我伤口上撒盐呢？跟你说，你长这么帅啊，都被女朋友甩，说明苍天有眼。好啊，好事啊！为什么被甩了呀？上次我骑完摩托车，一打开手机，58个未接来电，300多条微信连环夺命call。哇！然后我就赶快回了过去。他放声痛哭，他说：“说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”算了算了，我累了啊，我累了。你累什么累？你打100多个电话，你不累啊你？对呀，你打100个电话，这个包月的话费都过了，对不对？就是。这女孩怎么这么作呀？还有我上个啊，我逛街的时候。我一不小心就放开了他的手，他就大喊：“你答应过我，曾经牵起我的手，一辈子也不放开，你为什么现在要放手？”哦耶，然后你就被甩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不然呢？哎。